看一看广州三百强尖叫声。帅的帅的帅的，对爱唱歌爱跳舞的男生是没有抵抗力的，被你的舞蹈还有你的歌声所帅到。你为什么不搭话？好好。一号乐成什么样了？捂着嘴在那开心。我一听他讲话，我就特别想笑，笑成那个样子，真的是非常喜欢你。来，签一号，快去。啊，这签吗？不用看那个，不用看。精彩即将播出，欢迎进入由拼多多独家冠名的《非诚勿扰》，拼多多拼着买更便宜。江苏卫视拼多多非诚勿扰，有请主持人孟非。欢迎收看江苏卫视非诚勿扰，大家好，我是孟非，欢迎你们。欢迎黄澜老师、江振宇老师。非诚勿扰由拼多多独家冠名播出，拼多多拼着买更便宜。非诚勿扰由港荣蒸蛋糕特约播出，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本节目由狼牌特区特约播出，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宗，和狼牌特区为真爱干杯。我们的奖励规定是男女嘉宾牵手成功之后都将获得由港荣蒸蛋糕提供的浪漫海岛之旅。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本场观察局女嘉宾将获得由广誉远订坤丹提供的礼盒一份，传承三百年调经书誉好容颜，广誉远订坤丹。有请一号男嘉宾。拼多多，拼多多，我和你拼多多，拼就啊就啊拼多多。你好，每天随时随地拼多多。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宗，下面进入男嘉宾选择时刻。顺利进入新的时刻，感谢传承三百年调经书誉好容颜的广誉远订坤丹为观察区的女嘉宾提供的暖心礼品。我想让四号发表一下获奖感言。你是第二次到红区，但和上次不一样，你这次不是顺位，而是被选过来的。是的，非常感谢男嘉宾让我能够真的第一次就被选到那个新动区。然后我觉得男嘉宾是不是对这句话也很有印象，就是愿我待我长发及腰，君子可愿娶我。我的文化不高，但你说的很对，谢谢。他的意思翻译一下，虽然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但是我觉得你说的很好。对。24号，男嘉宾，你是不太喜欢短头发的女孩子吗？有点偏向长头发的女孩子。好，谢谢。那9号又得发表获奖感言了，唯一一个短发被选过来的。谢谢孟爷爷。男嘉宾你好。你好。谢谢你。不谢，应该的。开心。好，谢谢。好，看第一条片子。我叫孙云鹏，从小我就知道我家族流淌着经商的血液，
祖辈夏良洋是印尼的华侨，父亲在年轻的时候就在深圳创立了气球公司。读大学的时候我就开始给父亲打下手，本来一开始对这个行业没有特大的兴趣，但后来想着这个公司凝聚了父亲毕生的心血，加上后来父亲病逝，就更加有决心把公司做大做强。刚接手公司的时候，很多人并不看好我，甚至有人直接说这个厂子一定会倒掉。我好胜心比较强，我不想给人家看扁。我大概用了2年多吧，把我这个企业推广到出去，希望有一天我的企业可以铺遍全国，做这个行业的龙头。我觉得做公司一定要有人心，所以经常会组织一些各种各样的活动，这样大家才有凝聚力。之前还做了联谊相亲会，可惜啊，公司的员工不太会撩妹，最后以失败告终。工作之余，我最大的爱好就是唱歌跳舞。高中的时候还想过专门去学跳舞，但父母比较传统，比较反对。不过我自己并没有放弃，只要有一些唱歌跳舞的比赛，我就报名。2007年我还参加了快乐男生的海选，还得到了广州的300强。现在做企业之后，跳舞的机会少了，但慢慢把舞蹈变成了解压的方式。跳完之后就发现什么烦恼都忘了。广州300强是一个什么水准？我们待会儿出去看啊。3号，男嘉宾你好，我的第一份工作呢也是在一个汽车集团，但是公司倒闭了。然后想问一下，你在这个经营汽车公司的时候有什么经营之道吗？你这个问题问得很好，我也不知道。但是就是凭着诚信、质量、效率来达到客户的满意吧。我觉得这种讲法是打自内心的，说的是实话吧，就是真的觉得诚信是很重要的，质量是很重要的，对吧？非常朴素，长得也朴素。22号，作为领导，你会经常组织一些公司的团建活动，比如说相亲大会。但是你说这个比较失败，因为没有人相到亲，是吗？对啊，对啊，因为那个相对来说修车的比较不吃香，同时他们也只会手活。表达语言可能相对比较差一点，所以说不太会撩妹。哦，对，来选第一个。请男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他把他的这个行业叫汽修行业，我们来看汽修老板找的第一个心动女生是谁。大屏幕。2号。有请男嘉宾。这位男嘉宾来自百合网。大家好，我叫孙云鹏，来自深圳，今年30。2号。男嘉宾，我觉得吧，你说话很正经，但我觉得你其实内心是一个很闷骚的人，是吗？对对对对，我很闷骚，今天只是紧张。不用那么正经，不用那么正经，其实我也是这样的人。谢谢啊，谢谢你帮我缓解这个紧张，谢谢。1号乐成什么样了？捂着嘴在那开心，什么事儿这么高兴啊？没有，就是我一听他讲话我就特别想笑。如果他不是说那个印尼华侨的话，我就很想说你是不是潮汕人？老家，但是我不会说潮汕话。但是你的口音完全就是潮汕口音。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妈是把我教到我会说普通话像潮汕话一样。回去我问一下我妈，等会儿，你到底是哪里人？这个比较复杂，我慢慢说。慢慢说，爷爷是山东的，然后呢，当时他没有闯关东过南洋，就去到印度尼西亚，然后认识我奶奶，我奶奶是福建的，然后我爸爸跟妈妈是在印度尼西亚出生的，然后3岁回到中国，分配到汕尾，然后在深圳定居。你说我是哪里人？我们一般说哪儿人，我们就说你从哪儿来，你生活在哪个城市，就算哪儿人，好吧？对对对，我们该来看一看广州300强的舞蹈水平什么样了。哦，好好，献丑献丑献丑。来，
友情 ，Buddy， 今天要证明，什么乌冬冬都搞得定，得拉你眼睛。Thank you. 漂亮，帅的帅的帅的。我学一下男嘉宾的口气，应该这么说。虽然我不知道你唱的什么玩意儿，但我觉得唱的还可以。这两个女生你注意一下，24号和19号，两个女孩调热了灯，就对你有很浓厚的兴趣。哦，谢谢啊，谢谢。19号。男嘉宾，真的刚刚被你的舞蹈还有你的歌声所帅到。谢谢谢谢。因为我本身是特别喜欢hip hop 的，比如 Drake 呀、麻辣鸡啊等等，他们的歌我特别喜欢。麻辣鸡是什么东西 ？Nicki Minaj。哦，我知道啊，继续说。可以的。所以您不是很喜欢听欧美的那种嘻哈音乐吗？会会会，我也喜欢，但是个别的，只是个别。哦，可以。24号。男嘉宾，我是特别对爱唱歌爱跳舞的男生是没有抵抗力的，特别是唱和跳还不错。然后如果你的女朋友爱玩但是玩知道回家那种，你会有反感吗？会。我不喜欢爱玩。好了，谢谢。21号是新上场的女生。大家好，我叫丁书慧，我来自美丽的海滨城市大连。我希望我的另一半类型是属于成熟稳重型的，然后两个人以后可以在工作和生活上能够共同进步。谢谢。在工作上还是挺成熟稳重的，在朋友的面前可能是属于一个开心果。谢谢。6号。男嘉宾，我也是深圳的。对，哎，老乡老乡老乡，哎，对，哎，我现在的话是就职于一家游戏公司，然后我想找的另一半的话就希望他的游戏打得比我好，可以带我上分，谢谢。我的专注应该是在工作或者是跳舞或者唱歌，游戏比较少玩。对，我觉得2号对他的评价是非常准确的，他是真的还挺会聊天的。我请新上场的两个女生做自我介绍。一般来说呢，比较害羞的腼腆的男孩会默默地听，哦，听听就好了。人家说的话是自我介绍，也没跟他搭讪。哦，对，我还挺，我在工作上还可以，可以，哦，老乡老乡还可以，可以，可以，什么话他都能往上搭。就你这样的怎么会单着呢？因为我的员工女员工只剩只有5个，只剩下5个了。对对对对。我想问问过去那些位置都去哪里了？过去的前台都给我的男员工被那个瓜分了，追走了。追，你为什么就不能比男员工下手再早一点点呢？我觉得老板跟员工不太好，是不是没碰到特别合适？要特别合适你也顾不了那么多了，直接把一个女员工变成老板娘也不是不可能。不可能啊。因为我的这个职业可能想招像现场嘉宾那个那么漂亮的很少，基本上都是大妈或者是。这个节目你们单位人会看吗？会，没事给他们看，就让那些大妈看。对对对。孙玲。男嘉宾，看您非常喜欢唱，非常喜欢跳，那您喜欢就是比较文静一点女孩，爱读书的女孩吗？我喜欢文静的，爱读书也挺好的。那个我之前是就是读了莎士比亚的一首诗，然后我想给您朗诵一下。对，一个14行诗，然后我朗诵的不好就献丑了先。Sonnet by William Shakespeare. Love alters not with his brief hours and weeks. If this be error, and upon me apt, upon me brute, I never rate.Nor no man ever loved。 那这首诗呢，它的意思就是说你等会儿等会儿，你觉得怎么样？我就听懂了一句一个词 love。 我不好意思，我英文很烂，不好意思，我英文很烂。这首诗讲的是什么意思呢？对对对，意思就是沧桑轮回，而爱是永恒坚定的，就是讲爱的伟大。
所以你听懂了唯一一个字也不错。对对，很棒很棒很棒。虽然我听不懂，对。没有没有没有，现场。森林，那你想找一个是能够听得懂你的诗，并且欣赏你的才华的人，还是无所谓？可以欣赏的，也就是喜欢英语之类的。在你们两个聊的时候，男嘉宾已经迫不及待地选取下一个女嘉宾了。我觉得特别好，非常好。男嘉宾要什么非常明确。我一直在总结和观察孙林在台上每一次跟男嘉宾说话的内容和风格，我待会儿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请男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我观察孙林每次说话有几个特征。第一，非常之啰嗦。第二，他从来并不是真的有问题要问男嘉宾，比如说啊、你喜不喜欢做饭啊？你会不会拍照片啊？你会不会哄女生啊？他所有的每一次发言，只是想，我想说什么，你想不想知道什么不重要，我把我想说完的说完就好了。来，我们看第二个女生是谁。七号。我现在一定要问男嘉宾，你选孙玲的理由是？可以说真心话吗？当然可以啊、因为刚才其实我想跟他说声挺不好意思的，因为他问我话，我就打断他了。然后原来他是想要读那个莎士比亚那个东西，我觉得这对他一个不尊重。然后虽然我听不懂，但他的韵律好啊。他虽然不懂这个诗的内容，但是诗歌应该有的韵律，他很喜欢。你不用抱歉，以我的了解，孙林此时此刻想念一首诗，至于站在这儿是谁不重要，重要的是他想念一首诗了。这个时候来一个电线杆，他也会把诗念了。来来来，下一条片子。虽然这几年生意做得还不错，但说到感情真是一路坎坷。大学时候遇到一个女生，在一起那段时间我对她也挺不错的，全心全意，但是后来发生一件事情才知道不是我想象中那么简单。他说他老家有个朋友过来看他，要过来住一个星期，我就觉得有点不对劲，然后我就打开电脑查他 QQ 空间，才发现他的相册里面有个男的，里面又是亲又搂又抱的。然后我就找他去质问，后来他就说，哦，这个是我一个老家的哥哥。这个叫哥哥吗？太不正常了吧。在他的追求道歉，然后我还是原谅他。换了工作之后就认识一个女孩子，在一起感情也不错，也算是老乡。说到谈婚论嫁的时候，才发现她妈妈嫌我家不够富有，同时要在婚前做财产公证。后来又谈到房子，当时我爸是想拿一套100多平的房做婚房，她妈妈就说了要没有电梯不像房。当时我就问她，你愿意跟我共患难吗？我愿意，我希望你把这番话跟你妈妈说。她说我不敢，但是我的心很凉。后来这个话题一直解决不了，然后就分手。俗话说三十而立，我也差不多到成家立业的时候了，如果女孩子还没玩够，我不太会考虑。很多男生年轻的时候都碰到过比较刁难的这个丈母娘。我想问一下，我曾经在节目当中发起过一个讨论，我说你们有没有人愿意非常坦诚的描述一下你们的妈？哎呦，那台上当时那场女嘉宾把自己的妈说的简直都听不下去。我说你们这么说自己的亲妈不怕被看到吗？不怕不怕不怕。曾经有一个台上有个女生是这么跟我说的，我妈就以我跟我前男友经常吵架，只要我妈知道我跟我前男友吵架了，她就会给我男朋友打电话说你们分了吧，我女儿配不上。只要一吵架我妈就给男孩打电话，真的，我女儿配不上你，你能找到一个肯定比我女儿强的。然后一次两次算了，每一次她都这么说。然后她说我的几个男朋友都是这么分的。来，我想问一下我们在场的今天的24个女生，能不能客观地评价一下，觉得自己的妈是不是一个比较难缠的丈母娘？15号。像我妈妈的话，她是一个特佛性的人，
别人的妈妈给孩子寄书，可能是寄一些文章或者小说，我妈妈给我寄的书是什么？参悟佛道。我不太懂他，具体啥意思？我一直觉得他是让我什么远离红尘。张甜甜，就是我妈可能跟别的女嘉宾妈不一样，我妈有点幼稚，然后我妈还会在家老跟我爸就是撒娇的吵架，而且我妈还会跟我抢东西，就是比如说我买什么护肤品、买什么化妆品了，她觉得好，她就会抢走的那种，就有点幼稚不讲理。来，我想说听一下，你现在，回忆起那个差点成为你丈母娘的这个阿姨，现在的心情是怎样的？是唯一就是非常感谢她妈跟我前女友，就是帮我挣了一套房的钱呢、啊。就是买的这个房涨了，涨了。如果不是当时这么逼一下的话，还不一定买。对对对对对对。你这房子当时买的时候，产权写的谁？我就写的你啊。对对对对。我有个朋友的丈母娘，我强调一下，是我朋友，不是同事啊。你说现在结婚前要求女方提出来男孩买个房，我觉得这也正常。如果对方再提出来这个房才能。把我女儿的名字写上去，我觉得这也正常。我那个朋友的丈母娘的要求是这样的，你们要买个房，把我女儿的名字和我的名字写上去，但是不能写你的。就是说我那朋友一旦他们的感情发生了什么意外的话，他只有露宿街头一条道。我们很担心的说起这个事，他说你们想多了，我们感情很好，绝不会发生那样的事情。我再强调一遍，那是我的朋友，不是同事啊。你们听懂这个意思了吗？其实那就是我的同事。一号 ，Hello， 男嘉宾你好，我是来自深圳的，然后距离上我觉得平常的沟流交通。因为会吃饭我觉得蛮方便的，然后的话我喜欢做饭，对，而且我做饭很好吃也很好看，我喜欢闷骚的。哦吼。你为什么不搭话？好。因为你一上来我就一直在笑。我长得像岳云鹏还是什么？你没有岳云鹏好看。没有，我就觉得你说话特别有趣，一听你说话就想笑。谢谢谢谢。一号是真的特别喜欢你，他紧张到说的是沟流交通很方便。按我们台上的经验，如果一个女生特别对着一个男嘉宾笑的话，基本上就是真心的。二号。我和男嘉宾也是半个老乡哈，我是山东的。哦，山东。他们家祖上是山东的，对吧？祖上是山东，对。那也算，小哥你好，那个，我吧也是稳定上班的，但是吧，如果我玩的话，我希望你带着我偶尔一个星期。我不玩了，我不玩了，我不玩了。就是不是不让你去玩，就是比如说如果要是和朋友同事去聚会啊，或者去酒吧呀，就是我希望你带着我一块儿。哦，好好。二号心里的感觉是男嘉宾怎么求生欲这么强。八号就是男嘉宾，我特别想问你一个问题，在深圳那边你介意异地恋吗？比较不偏向异地恋，比较 不希望异地恋。不怎么喜欢异地恋，那只能找深圳的了。也不是了，就看，其实这个东西是看感觉。这你再说，还是三个、再说。好，最好不要异地恋，但如果说特别感情好的话，也可以考虑一下。对对对，黄老师早点说这句，还能多留几个。最后一个问题。十二号，男嘉宾你好，刚才看到第一个 VCR 当中说你的解压方式是跳舞，对吗？然后我的解压方式是拆快递。我经常在拼多多上会买东西，然后特别的好。然后你会觉得一个你的女朋友经常在网购的话，会是败家的行为吗？网购东西不是很贵，应该没事吧？那人家胜在数量多呀。
我也很喜欢那种猜，就是在猜的过程中那种快感是吧？啊，对对对对，但是还是以唱歌跳舞为主。哎，你看他非常坚持他自己的，喜欢马上就告诉喜欢，不喜欢马上就告诉不要，那个哎我这个也很好，但是我还是我那个。现在留灯的是一号和二号，这两个姑娘对你的这个兴趣之大，瞎子都看得出来啊。这两个女生有没有留灯不知道，嗯，那两个姑娘是肯定跟你走的，嗯，你可以用她们两个当中的一个替换掉中选区两个女生当中的一个，换还是不换？换。我没在这个环节听到这么说，而且有人说换或者不换，换，谁换谁？那个一号换十二号。我们先看杨若楠有没有留灯大屏幕。有请一号。现在场上留下的是一号和莎士比亚的对决。两个女生的三个关键词：孙玲一消费观，二婚前要做的事，三下得厨房。消费观嘛，赚钱的目的是为了提高生活品质的，所以喜欢的东西一定要买。女孩在年轻的时候就要把所有的钱投资在自己身上。嗯，谭秋怡，承包你的胃，美观强迫症，你吸引我的样子，美观强迫症二。对于所有呈现出来的东西都有极强的美观强迫症，比如所有家居物品的摆放、餐品的摆盘、出门穿着的衣服等等，这些一定要整齐干净，否则心里会很不舒服。处女座啊，应该是。对。他真是什么话题都能聊得下去。最后一个问题问两个女生。问，打个比方，因为我的工作的时间不是很定时，打个比方，好像今天我约了你们两位去看电影，然后突然，是约好今天晚上6点。然后突然有客户来了，我晚上要带他们去吃饭应酬，可能就要跟你们要放鸽子。对于你们来说，你们是什么想法、什么看法，会或者是怎么做？孙玲，我是一个非常在乎时间观念的人，尤其是在交往的时候，如果说你今天有事儿，晚点可以放我鸽子，坚决，我就会很伤心。因为什么呢？因为应酬可能我明白，但是经常性的就觉得好像我不是很重要，就是会慢慢的有那种感觉。一号，首先呢，我会理解你。那我觉得男人以事业为重，女人也应该。但是我的情绪还是有的，就是你放我鸽子可以，但是你得补偿我，你得哄我。哦。都不好弄。他想到好，他的情绪变化是非常有特点的，节奏啊，有节奏，就跟跳舞一样。来，两位老师，黄兰。那个孙玲都说了吗？是英国学金融的，然后他念一首莎士比亚，希望你听得懂，那你也没听懂，而且刚才那个回答问题态度很明显了，就没有那么的清新啊。那我肯定会推荐那个一号啊，因为谭秋怡喜欢你笑成那个样子，就是按我们的经验来看，那真的是非常喜欢你。而且呢，他现在是在一家创业公司做那个文化培训啊，专门给新员工讲培训的，那看起来是一个很有潜质的老板娘。这句话特别好。对，而且关键他说他要找的男生在那个资料里写到说心态比较大叔的事业型男生，我觉得简直就是他写的就是你。对，谢谢啊。是振宇有没有不同意见？那显然是把一号牵走。我跟你讲，你根本就不需要担心，他不说了吗？你放我鸽子我不开心，你要哄我，你不用特意哄，你就在那嘚瑟一下，他就已经乐得不行不行的了。所以基本上就是能找到一个这么能 get 到你身上所有点的女生是太人之幸事了，直接签走吧。来，签一号，快去。啊，直接签吗？不用看那个，不用看。恭喜的
女嘉宾获得了由港荣蒸蛋糕提供的浪漫海岛之旅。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我觉得男嘉宾有一点就特别，就是莫名的感觉，我一听他说话就特别想笑。他主要是他一直笑嘛，哎，也引起我。哦哦，就是因为笑，就是没感觉。女人笑得好看，也是一种魅力。但是刚开始不喜欢。不是不喜欢，没有那么特别注意。感人真蛋糕，我对你是真的，让我们一起出发吧。哎，这种类型不多见哈。对，挺好玩的。您现在收看的是由拼多多独家冠名播出的《非诚勿扰》，拼多多拼着买更便宜。《非诚勿扰》由港荣蒸蛋糕特约播出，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本节目由狼牌特区特约播出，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宗，喝狼牌特区为真爱干杯。想要征婚相亲交友的朋友，可以通过真爱网、百合网、世纪家园网或者现场报名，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有请下一位男嘉宾。欢迎开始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宗，下面请男嘉宾选。顺位进入新的朱子琪。我想知道，您觉得您前面就是把那么多女孩放到观察区，我们后面这一串走过来，会不会有一点后悔？拼多多非诚勿扰，马上回来。拼多多非诚勿扰，精彩继续。朱子琪，我想知道，您觉得您前面就是把那么多女孩放到观察区，我们后面这一串走过来，会不会有一点后悔？我没有后悔，因为我觉得后面几位女嘉宾都非常优秀，所以我并不后悔我的判断。所以你是对自己喜欢和不喜欢就是特别清楚的人是吗？对，我个人可能比较喜欢偏温婉可爱的那一类。谢谢。男嘉宾，我想问一下，四号和十四号，你再看一眼。江振宇老师想说的是，四号和十四号是双胞胎。哦，对，然后男嘉宾作何解释？怎么解释啊？我觉得两位女嘉宾是两个不同的类型。十四号女嘉宾的话可能会偏性感一点，然后四号女嘉宾会偏可爱一点。我觉得应该是我今天这身造型加分了，才把我放在了这个心动区。对的，一号到七号其实都是清新可爱的，连衣服都是浅色系的，就是他亲手挑出来的七位。好看第一条片子。很少有像我这样的职业能够见证如此多幸福的瞬间。我叫庄家豪，来自广东汕头，现在在深圳做婚礼策划。接触这个行业呢，也是比较的巧合。当时我有一个学长，他要结婚，所以我就自告奋勇地主持了他的婚礼。也正是因为这一次的婚礼，我发现这个行业是非常神圣的，它能够见证非常多的一个爱情故事。两年的时间里呢，我是参与了大大小小近百场的婚礼，但我并没有想象过自己的婚礼会是什么样子的。我觉得只有找到对的人，我们才能一起去策划属于我们的婚礼。平时呢，因为要跟不同的人打交道，所以我会特别的注重自己的外表。头可断，发型不可乱，说的就是我自己。那每次出门的时候，我都会花上20分钟去整理自己的发型，希望我的另一半也是一位衣品不错的女生。她不论是成熟、可爱或是温柔，都应该有自己的一个审美。我是一个对朋友比较包容的人，但我接受不了我的朋友抖腿，无论是男生女生，我觉得看了都会非常难受。我还是一个有冒险精神的人，蹦极啊、潜水啊，我都愿意去尝试。曾经坐火车去过西藏，未来有机会我还想骑单车再走一次。13号，因为我也是深圳的，然后呢，你刚刚说你是婚礼策划公司的是吗？对，我是婚纱礼服公司的。你们是个产业链。所以我觉得我们公司一定是有业务往来，说不定我还见过你。OK， 我会继续关注你的，谢谢。3号，我想问一下隐私，就是您是快过生日了吗？我是
还有几个月就过生日。一年也没有多少个月。为什么这么问呢？我是想说有一些这个小习惯和我差不多，就是我也特别不喜欢男生抖腿，我觉得这个是一种特别不尊重人的行为，而且就显得他特别的轻浮。还有我也比较注重男生的外表，不一定是好看，但是一定要干净。所以你问生日那个实际上是从星座算的是吗？对对对，七号。我想问一下，抖腿这个你是特别不能接受，或者说你旁边有朋友在抖腿，你会去管着他吗？就我从上学的时候，比方说我的同桌抖腿，我肯定会忍不住去打他的腿。如果你在高铁上坐着，你旁边这哥们一直在抖，一直在抖，一直在抖，你会怎么办？我真的会忍不住跟他讲。你会怎么说？你描述一遍给我听。这位先生，我觉得其实你在这种公共场合抖腿，我觉得其实对其他人是不太尊重，希望你可以停止一下你现在的这个。我抖我的呀，我又没抖你身上，我就抖我自己的腿。腿是属于我身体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对对，哪条法律规定我腿不能抖了呢？这位乘客比较皮是吧？对啊。那我可以投诉啊。哦，去找那个列车上的乘警。对，打扰我休息啊。哦，好，乘警会管这事吗？来。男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看看男嘉宾选的第一个中学女生是谁？朱子琪。有请男嘉宾。这位是世纪佳缘交友网站向我们推荐的男嘉宾。Hello， 大家好，我是庄江豪，来自广东深圳，今年23岁。长得文文静静的，名字起得无比霸气，庄家豪。庄家本来就很厉害了，还豪。其实我挺不满意我这个名字的。为什么？这个名字是我爷爷给我起的，但是我其实从小我就很想改名字，因为这个名字我觉得太大众了，特别在广东。这个名字在广东那边很多吗？广东特别多人叫嘉豪啊、嘉欣啊、嘉文啊之类的。但是配上姓庄就更不一样。23号。你说你很讨厌那些人抖腿，其实我要分享一下我真实的一个事情。我当时读高三的时候，我的后桌他是抖腿，但是有一天我在午休，他就一直抖抖抖抖抖抖，就抖得我整个桌子都在抖，我就很就终于忍不住生气了，我跟他说，我说你不要再抖腿了。结果当天是地震的时候，就是他自己抖的也不知道在地震，然后我被他抖的也不知道在地震。听明白了吗？听明白，有点绕。而且我还想说，就是男嘉宾，你对其他的还有没有些恶习比较在意的？其他的话，我是过于邋遢的话，我是接受不了。哦，了解了解。哎，我们好像台上女嘉宾里是有自己比较邋遢的。曾经有一个女嘉宾是这么描述的，我就问你家能脏成什么样呢？乱成什么样？他说我跟你这么说吧，在我的卧室里边，我衣服乱堆，床上、沙发上、飘窗台上、地上全是衣服。我要去洗手间的那条路，我都要拿腿把衣服拨一下，我才能顺利抵达。这个就拉他太夸张了。就这样的姑娘你肯定是不能接受的是吗？啊，对。她哪怕为了愿意为了你改和学习呢？啊，当然可以。这可以是不是？对，我觉得这个非常好。好的。一号。之前看那个 VCR， 看你是一个喜欢冒险，喜欢去西藏，西藏也是挺冒险的一个运动，喜欢这样的一个人。西藏怎么就冒险了呢？因为它沙漠嘛，没有水，人就。西藏不是沙漠，西藏是高原地区。这个故事告诉我们，读万卷书，行万里路多么重要。没文化真可怕。我是那种特别喜欢刺激，但是特别怂的人。特别希望以后能有一个依靠，两个人一起蹦极。这就是一种求关注的表达。要不然说说你的这个工作，
你有没有发现哪一类客户特别难弄？那他的钱我宁愿不挣了，就过于追求完美那种。完美主义者。啊，对，完美主义者。你这个你这表达也不错，我给你推荐，请你注意有这么一类职业，就是我的那些同事们，电视台的导演们、主持人们，他们的钱很难挣。我的所有的同事们，他们结婚的时候找了个像你们这样的公司，你们把那个片的 VCR 放一遍我看，因为他们自己拍片，看了之后能写两页纸的修改意见。哎呦，这个那排灯，那排灯不好，效果再调，他们自己用对讲机跟现场调试。然后你是主持人是吧？主持人，我看一下流程，这个流程哦，这个有点啰嗦，这开场有点慢，情节进度比较慢，把这个调一下。有时候他恨不得能自己跳上去当主持人。我有一个同事，他把他自己的结婚的婚礼变成了一场卡拉 OK， 大家轮着上去唱，他自己台上台下的嗨。最受不了的、最可怜的是他老婆，一个人默默地站在那里。所以我跟你说，下次你只要看到客户当中某某电视台的，你要小心，直接拒绝是吧？哎，不好伺候，这不好伺候。十五号，我想问一下，就是你竟然就是参加过很多场不同样式的婚礼，那在你心目中，你觉得你想要的婚礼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如果说做的婚礼非常多的话，其实对自己的婚礼反而是不知道应该要怎么办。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我想是跟我未来的另一半一起去商量，一起去策划这一场婚礼，就属于我们两个自己的婚礼，就属于你们两个的婚礼。这话该怎么理解？因为婚礼当中可能会有很多元素嘛，那这些元素可以是包含了我们两个的一些情感的回忆啊，或者是我们两个才会懂的那些东西。他说的这个话让我想起有人曾经跟我这么说过，回忆他结婚的时候，在婚礼上，这个婚礼属于所有人，唯独不属于我和我老婆。因为你看，双方的老人的感受充分考虑，单位的领导、来宾多少桌，你家多少桌，我家多少桌，反正每个人都在这个婚礼上刷属于他的存在感，唯独没有这两个人的事儿。我在想，就是什么是一个好的婚礼？从我的角度出发的话，我觉得要满足两个点。一个点呢，就是说能够让这一对新人在整个仪式的过程当中完成一种爱情的升华的感觉，在那一刻我们是郑重的把自己托付给对方。另外一个呢，我觉得可能是对父母来说的话，是完成一种孩子建立一个新的家庭，完成一种小家庭的独立，要完成这两个，我觉得是情绪上的点。可能孟老师说那个情况更多一点，就是婚礼仨作用，第一个昭告天下，第二亲朋聚会，看看我们家的人脉，第三就是财务流通。今天我给你家捐了份子，然后等我家儿子结婚的时候你再还给我就好了。我觉得婚礼这件事情真的是非常带有民族性。我们国家的婚礼从历史上来说，我们一个农耕文明的国家，没有什么再比亲朋好友在一块吃一顿更重要的。只要能把这一顿都吃得好好的、美美的，我们的一切的幸福就圆满了。但这个里边它是有农耕文化的某种属性，但是呢慢慢慢慢在演进的过程当中，我们也在看到婚礼这种文化也是在慢慢的进步的过程当中。好吧，那选第二个。请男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来看第二个女生是谁。二号，你是觉得二号穿的就像结婚的样子吗？不是，我觉得二号女生很可爱，很温柔。看第二条片子。每个人最难忘的恋爱都是在校园时代，我的也是一样。她是班里最漂亮的女生，而且性格非常的温柔。我们在一起之后呢，我发现她是一个很容易把分手挂在嘴边的人。比如说我去约会吧，迟到个几分钟，她可能就会跟我提分手。我跟其他女生有一个正常尺度的聊天，她也会跟我提分手。
那我觉得一份再深厚的感情都经不起十几次分手这样的消磨，最后我选择离开。在这之后我又谈了一段恋爱，吸取了上一段经历的一个教训，所以我会把更多的心思花在对方的身上，然后时不时的去制造一些小浪漫小惊喜。比如他喜欢小猪佩奇，那我会去拼着买更便宜的购物 APP 拼多多去买一些玩偶手办零食，有时候我会在零食里面塞入一支口红，这样的话他吃着零食就会突然发现一个小惊喜。再比如他过生日的时候给了三个信封，设置了三个关卡，让他一个一个的去闯关去做游戏，果然他最后特别的感动。女生在乎的并不是礼物有多昂贵，而是男生投入的一个心思。我喜欢的女生呢，性格跟外表可以可爱温柔一点，眼睛要好看。我非常相信一见钟情，所以距离并不是问题，只要两个人用心的去经营就可以了。张甜甜，就是男嘉宾见证过那么多新人的爱情的一个升华，包括很多幸福的泪水啊，就是在婚礼上的很多东西你都一次一次又一次的就是去经历过，那么你看多了经历多了，会不会就是从这个经历上得想到了更多，或者学到了一些什么？我是觉得接触了婚礼之后反而会更学会去感恩，很多婚礼当中都会有一些让人非常感动的点，然后很奇怪的是就不管是做了多少场，我发现都会有时候会忍不住去流下泪水。展田想问的，比方说姜老师，你来非诚勿扰这么多期了，你对爱情对婚姻有没有什么观念上的改变？哎，他就想问的这些就是内心深处的有没有多多少少有这么一点意思，就是哎呀看的太多了，结婚的婚礼看的是不是会烦到自己都不想办婚礼？不会，我反而是更加坚定我的爱情观，就是我觉得平平淡淡才是真。好，我刚才看 VCR， 就是你说给女生准备生日礼物然后特别的用心，女生会特别特别感动。就我曾经吧认为我给男朋友最感动的两个礼物，是我记得他家以前在五楼嘛，就会写那个生日快乐，就那个心形的便利贴，就从一楼贴到了五楼，然后还有把我俩的故事啊都贴在墙上。你有想过你那些邻居的感受吗？我要一出门看见门口墙上贴的这个玩意儿。但我觉得男生其实并不是很感动，当时我还做的那个小饼干啊，里面会藏着纸条，吃一个有一个，吃一个有一个，我自己就觉得特别用心，特别感动。就我想问一下，男生想要生日礼物大概是什么样子的呢？这个要看个人兴趣吧，如果是我的话，我可能更喜欢球鞋。球鞋。但是我觉得其实你准备惊喜的话，男生其实是会开心的，只是他不会过于的表现在表面而已，就是我看不出来而已啊。对对，昨天我们开会的时候，然后我们是真的是闲聊，我说你看最近出了一款这个新的相机特别好，黄老师当时就说你等着，我你过生日的时候我送给你当礼物，我心一下子就暖起来了。他脸上一点都看不出来。姜老师说有点贵，我说没事我买给你，然后姜老师那个表情突然是那种，我觉得是一种小小的拒绝吗？不是，很难摆表情，你说摆的啊真的吗，好像我很没有不要脸的样子。如果我摆出一副啊不用，你要万一真的不送了怎么办呢？所以就那我决定送了。好，谢谢。可是你那个从一楼贴到五楼那个真的不是所有人都能接受的，倒退25年你要给我贴一个一楼到五楼，我心里打死你的心都有。你就是你告诉我就好了，你让我爸妈知道了怎么办？25年以后的你呢？还是想打死你。好了，就聊到这儿吧，你还留不留的？看大屏幕两个女生有没有留的。港荣蒸蛋糕提醒您，非诚勿扰马上回来。狼牌特区提醒您，马上回来。港荣蒸蛋糕提醒您，非诚勿扰精彩继续。看大屏幕两个女生有没有留的。小朋友可能有点困惑，你能给我们所有人留下印象就是比较完美，包括你出门打扮的时间，还是今天得体的回应，一看就是一个个人修为很好，很追求完美的人。但是其实恰好你的上一个大兄弟他表现出来风格就是
你这个我喜欢，特别有意思，我要多跟你聊一点。你这个我不接受了。实际上女孩们可能除了要用心要对我好要给我送礼物之外，也要有这种鲜活的味道。就你喜欢我是真喜欢我，特别热烈。你要是觉得我这一点不好不能接受，你就告诉我，这样我比较踏实。谢谢老师。好，再见。加油加油。可能我会将工作上的一些性格或者习惯带到舞台上去，会让人有产生一种距离感，所以就造成刚刚两位老师说的可能不够鲜活，不够亲切。您现在收看的是由拼多多独家冠名播出的《非诚勿扰》，拼多多拼着买更便宜。本节目由狼牌特区特约播出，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宗，和狼牌特区为真爱干杯。有请下一位男嘉宾。孟老师好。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宗，下面进入男嘉宾选择时刻。剩下的全部顺位进入到观察区。感谢传承300年调经书玉好容颜的广誉远定坤丹为观察区的女嘉宾提供的暖心礼品。24号，男嘉宾，顺位过来的有没有后悔的？选一个。其实自己做的选择，自己承担这个结果吧，也谈不上什么后不后悔。那就没有啦。应该说带着一点遗憾吧，之后我们还可以继续观察嘛，名字反正也叫观察区，对不对？你没有眼光，哼。他跟你撒娇撒娇。6号，就是想问一下男嘉宾，是不是比较喜欢温柔可爱小姐姐类型的那种？其实有一点吧，我选择的时候更主要是看女嘉宾走出来的时候整体的这个形体形象。哦。15号，男嘉宾，你的意思是我们观察区的女生形体形态都很不好吗？我觉得我们都很好呀。我倒并不是这个意思，只是因为你也知道，这个24位女嘉宾当中必须要有12位到观察区嘛。那我想这并不意味着您的形体不好，所以我们之后可以继续多多了解，好吧？好，谢谢您。有没有发现男嘉宾说话非常的严谨和理性？一股浓浓的直男气息。男嘉宾说话其实挺得罪人的，我觉得。他还不算最得罪人的，曾经有一个人怼9号，当时问他说：“我是最后一个出来的，你看如果你要重选一次，你会怎么选？”我是被顺位到12，就是那个红区的。如果要是真的的话，你会把我放在哪儿啊？观察区啊，观察区啊。看第一条片子。秒、分钟、小时，我不想错过一刻的精彩。会读书，18岁考入上海交大，美国留学2年，牛津硕士毕业，5年3个学位。在英国工作3年后，如今选择回国。但我并非只会此读书，兴趣爱好广泛，会主持，爱辩论。虽然平时工作比较忙，
但还是会在闲余时间去健身房爬爬山出出汗。可能是因为从小父母就给我树立了很好的榜样，我是一个很注重家庭的人，很早就出国了，陪伴他们的时间很少，所以很珍惜跟他们在一起的点点滴滴。生活并非总是一帆风顺，去美国之前一直在上海生活，刚到美国时因为水土不服生病了，加上人生地不熟的环境，身体精神的双重打击，很多小事聚在一起往往会摧垮我的信心，难过而且有挫败感。尽管如此，还是没有告诉父母，不希望他们为我担心，但我觉得就算再大的压力也要稳扎稳打地扛过去，不要去跟别人抱怨，就是自己硬扛，一步一个脚印，终有一天会达到成功。16号你有问题吗？你说我们形体不好，但是我经常健身，我经常运动，是不是你觉得我走的不是很温柔吗？你觉得我是不是走的太强壮了，你不喜欢这种的女孩子？我解释一下，我本人呢比较喜欢那些高挑的，然后如果穿着打扮有一点纤纤的那种感觉，我肯定会把它很快的选到心动区嘛。那你也知道有12位女嘉宾是要到观察区的，后来的这个人数上面你也可以看得出，后面5位连着也是到了这个观察区，所以这倒并不是我说你们在观察区的女嘉宾形体形象不好，只是有可能因为我前面选的太快了，把一些形体形象比较好的女生就已经选上去了。大哥你怎么都弄不过来了，不要再纠缠刚才为什么要谁在蓝区谁在红区了。我想提醒的是，堂上我们有几个跟你一样有海外回来的经历，刚才这个我点的这个16号他是在纽约。好的。1号男嘉宾，你喜欢那种清新文静一点的，但是会不会介意他的性格但不是那种特别文静的呢？其实这方面我倒不是特别建议，因为性格这东西你也知道，人的性格不可能是很单一的嘛。对，我觉得她只要不是那种女汉子，我应该都可以接受吧。我刚想说，因为我可能是那种很多人都说我看起来比较文静的斯文的那种，但有时候我还是比较有一点汉子。那我想问一下，你在什么情况下会比较女汉子吗？或者说你有什么例子吗？我有时候就是跟朋友之间相处就没有太文静的那种，就是比较大大咧咧女汉子性格有时候。好的，因为其实我有时候性格也会偏大大咧咧一点，所以我觉得如果我们彼此都大大咧咧，会遗忘一些细节啊什么的。我的天。这个事儿我得跟你说一下，有的时候啊，人们的自我评价是比较准确的，而有的时候呢，人们的自我评价未必准确。比如说一号说，哎呀，我其实生活中是个很大大咧咧的人，这是他的自我描述，但是别人是不是认同这个呢？不一定。好的。来选第一个女生。请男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看第一个女生是谁。10号。有请男嘉宾。这位男嘉宾是真爱网向我们推荐的。三位老师，24位美丽的女嘉宾，以及各位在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是沙农，今年30岁，来自上海。14号。我觉得这个男嘉宾啊，特别的自信，出来都是抄着都是出来的。其实我前面忘记把手抽出来了。我刚要说这个是一个比较拘谨的表现。8号。男嘉宾，看到你 VCR 里面有说你自己一个人背井离乡，然后所有的事情都一个人承担，我也有这样的经历，然后我妈经常说如果你觉得辛苦你就回来吧，然后我就觉得
哎，家是特别特别温馨的一个地方，刚好看到你，你也是就是特别温暖的这样一个，然后希望以后如果能遇到一个人，就是你做菜，我刷碗，你刷碗，我去买菜，然后特别温馨的这样一个家庭，谢谢。好的，其实呢，我前面听到你说你做菜，我刷碗，你在说我刷碗之前，我还以为你会说我吃菜呢。然后你们现在就把家庭分工好好谈一下，好不好？到底谁做菜，谁买菜，谁刷碗？孟老师，其实没关系啦，因为我自己在海外的话，我自己也会经常给自己做做菜。虽然不做厨艺非常精湛，但是一些简单的菜，尤其是清蒸流，比如说清蒸生蚝什么的，应该还是没什么问题的。五号有什么问题？男嘉宾，我也在英国留过学，之前学校组织了去牛津大学去游学，然后我当时就说，这个是学霸待的地儿啊，当时特别羡慕。然后刚才看您谈吐也是非常的自信，然后您是希望您找的女朋友是内心比较成熟型的吗？首先一开始上来有些女嘉宾讲我那个不会讲话，我其实已经觉得自己非常不会讲话了，然后感谢你这样表扬我，给我树立了一些自信心啊。另外一方面呢，就谈到学霸或者说内心成熟这方面，我是这样想的，学霸只是生活的一方面嘛，再说学习比我好比我聪明的人多的是，对不对？更多的话还是两个人彼此能不能看得顺眼，然后彼此性格上是不是搭，能不能长久，我还是这样想的。好，谢谢男嘉宾。那男嘉宾那个森林是会念莎士比亚的十四行诗的，他已经念给前一个男嘉宾听了，要不然我们问一问还有没有其他的诗可以分享一下。我可以讲两句但不是诗。好啊好啊，没问题啊。 I can totally relax in such a I can totally、啊、对不起，重新读、I can totally relax in such a pleasant environment and temporarily escape from the daily workload and assignment. Thanks. 你的英语很好啊。You speak very good English. I think we should take it easy and just enjoy what we are doing here. Thank you. 我建议我们栏目组把孙林所有的才艺表演专门剪一个合集出来。陈东元。男嘉宾，就您这么优秀的男生的话，你会选女朋友偏向于功能型还是居家型的呀？功能型你解释一下。功能型其实就是在外面就很女强人的那种，居家型就贤妻良母嘛。我认为居家也是功能之一，出去女强人事业也是功能之一。那就事业型咯。关于你说的这个居家型和那个事业型，我觉得未必一定要把他们对立起来。如果女嘉宾她自己在事业上有抱负想要去实现，那我当然如果作为她的男朋友肯定是赞同的，但是另一方面呢，两个人要走到一起互相也要那个帮持嘛。因为我自己本身工作也是非常忙，所以我也希望能够我自己未来的女朋友可以在这当中找到一个平衡点，我当然也会努力去找到一个平衡点。好，谢谢。来选第二个。请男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看大屏，第二个女生是谁？一号。看第二条片子。我从来没有见过像你这么无聊的人。似乎书本里从来没有教过该如何谈恋爱，从小身边女生就很少，大学时候一届200多学生只有30位女生，到了国外以后更夸张，一个专业只有6个女生，如今也到了成家立业的时候了。父母虽然很急，但也希望我自己能慎重，有过很多次相亲经历，
在相亲之前，我会尽量保持外表的整洁和衣服的得体，一般会约在咖啡厅等比较安静的地方见面，喜欢和对方多聊天，因为聊天会发现很多三观和想法上的异同。很多相亲对象会有很多奇怪的表现，约好时间后很多人会迟到或者临时变卦，见面之前会先交微信，互相看一下朋友圈，有些女生天天都会45度发自拍，感觉她们每天发的都是同一个角度同一个表情，没有区别。很多女生见面第一二次后就问我工资多少，睡前睡后，似乎完全不关注我本身，真的不喜欢这种情况。我自己比较喜欢讨论时事话题，但是女生好像大多数都对此不感兴趣。我现在希望找到一个女生跟自己有眼缘，性格温柔，如果喜欢运动就更好了。你们可能都经历过或多或少的一些相亲的一些经历，你们有没有推荐一下适合在第一次见面的时候比较尴尬的这种场面下聊些什么话题？22号男嘉宾，我虽然不能给你提供怎样找话题，但是我可以给你讲一些避免雷区的地方，就是也是我悲惨的相亲经历。有一次就是他妈妈要求就是算到精确到了分，然后而且精确到东南西北在哪个方向见面地点他都有算过，然后去了之后，哇塞，面对我坐了7个人，他的妈妈，他的小学老师，他的邻居，他的舅舅，他的舅妈，然后还有中间还有一个介绍人，就7个人把他坐着，然后就把我盯着。然后这是一个雷区，就是出去见面真的不要带家人朋友，甚至还有什么老师。第二个雷区就是也是父母介绍的，他来你跟我说，其实吧，我觉得我年纪虽然30岁也有点大，但是我现在不想成家，我是被我妈逼着来相亲的，就直接就这么跟我讲，然后我觉得非常不尊重人，所以我觉得这两个雷区我觉得你可以以后避免。听了你的话和你的经历，我感到我还是很幸运的。20号，我记忆中最难忘的一次相亲是这样的，因为那个我当时就是女孩子总有几天特别不舒服，然后那个男方好像就发现了一些什么，然后他就说上厕所呀或者找了理由啊，然后他回来的时候给我买了一盒定坤丹，然后我就觉得这个男孩子特别细心吧，然后我就觉得只要你着手这些细节的东西用心去做，就很容易的打动一个女孩子。你觉得她这个样子是能够观察得出来女人来大姨妈的吗？朱子琪，相亲的时候，如果说是我的话，包括说我给男嘉宾的一个建议，就是你可以跟女生就是相亲的时候去聊一些相互的兴趣爱好，因为我觉得兴趣爱好可以看出两个人在接下来的相处当中会不会合适。漂亮。其实我平时就有一些相亲经历，里面我其实跟女生聊天也是从兴趣爱好开始的嘛，可是事实上呢，就是发现有些女嘉宾在碰到跟自己兴趣爱好或者领域了解不一致的这些情况下，有一些人往往会感到比较厌倦，或者感觉到这跟我有什么关系，诸如此类。不，你要是第一次相亲就跟人家聊英国脱欧这事儿，确实不一定能聊得上来，对吧？大家知识边界不一样。不是这种问题，举个例子吧，江老师。哎，来，就是之前有一次在咖啡馆里面约会的时候嘛，稍微有点冷场，然后我就看到文字之后，我就说，哎，你知道吧，我以前看到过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东西，这种黑科技黑技术是把一种寄生细菌注入到雄蚊的身体里面，然后让它到定点去跟雌蚊交配，因为雌蚊它只能交配一次嘛，然后这样的话，这种就是绝育的方式就可以很有效的去杀灭这个蚊虫。我都能想得到坐在你对面那个相亲的一脸的黑线。我在想，任何一个女人在初次约会的时候听到男方讲蚊子的交配，女生会想你什么意思，为什么要跟我聊这个。所以我觉得我还要多多学习怎么跟女生打交道。对，接下来我们的黄金课堂时间就来了，这个问题我还是有一些想法。基本上相亲的时候最希望知道对方两大类信息，一大类是基础信息，比如说健康、恋爱史，还有就是特别现实的收入，还有一大类信息就是比较抽象，比如说价值观。
喜欢什么不喜欢什么审美观，一类是用公共话题聊那个价值观审美观的问题，比如说看什么节目啊，看非诚勿扰的都是有品位的好同志。另外如果那个特别基础的那个，我觉得有一个王牌话题，聊旅游，因为旅游它容纳了很多话题，比如说当地的风土人情、历史知识还有消费水平，所以其实旅游是一个包容非常多的问题。黄兰作为女性在这个问题上有没有什么建议？我是觉得男嘉宾既然你说你爱辩论，你关心时政，那你选择女生的时候，如果你也找一个理工科的女生或者学新闻的什么，她也许就可以跟你互动起来。如果说你就想要漂漂亮亮的，你看着舒服，不用聊天就可以把人家选过来的，那你就放弃那些精神沟通的要求。黄兰的意思是长得漂亮和有思想这两件事情是不能，不，我也不完全，就是说你看如果说一个女生她非常精致非常漂亮，她表现出来的那种对这个外表的这种在意程度，你会知道她很多精力就放在这儿了。哦，这句话非常好，两位的话我都同意。我有时候在想，我再提点建议，关于相亲的事儿，特别重要的一个前提是刚才江振宇提到一个基础信息，我们在去的时候要对那个基础信息略微有点了解，避免了去问你家有几套房，你开什么车，你收入怎么样，你再拐弯抹角的暴露了也会让别人看低你。对，三位老师啊，其实我是这样想的，就是相亲本身呢，我并不排斥这样一种途径去认识一些人，因为我自己本身圈子也很小嘛。但是另一方面呢，我其实从心底里面来说，我也是很期望那种纯纯的恋爱的，因为也有可能跟我自己的这个经历有关，我也没怎么好好谈过恋爱，所以像这样的情况，你们三位有没有什么比较好的建议呢？我给你一个建议，如果很多男人都说我的单位我的专业接触到的女生实在太少了，确实身边没几个姑娘，有点难，你从接触男人开始，比如说我们单位全是男的，我就找不到碰不到姑娘，我突然知道我有一个朋友叫江振宇，他身边姑娘特别多，我先跟他做朋友，以后出玩上带我一个，带我一个，求带求带。我能不能提个建议？就是可以拓宽一下自己的兴趣点，比方说我有一个朋友他喜欢建筑，后来呢他就报名参加了一个建筑社团，他们就去全世界各地看各种有名的建筑，然后聊天，那他很快就遇到了一个特别喜欢的男生，然后他们彼此都非常喜欢建筑。哦，黄兰这个建议特别好，就着黄兰的建议我给你更具体点，你要想认识姑娘多，你赶紧去健身，到健身会馆你玩命的练，练完了之后去当教练，你会认识好多姑娘。哎，这个还真是有非常有效的办法。如果你喜欢热辣型的，你去报个国标班。哦，如果你喜欢那种精致型的，报个什么瑜伽或者空中瑜伽，就这种小姐姐很多的地方。你都来不及，就是这么多姑娘。你看聊的时候那个灯都灭完了，来只能看看你选的两个姑娘有没有留灯。拼多多非诚勿扰马上回来，拼多多非诚勿扰精彩继续。你看聊的时候那个灯都灭完了，来只能看看你选的两个姑娘有没有留灯。好遗憾，没关系，但是刚才关于相亲的事肯定是有所收获的，去报什么班你起码方向是比较明确的，对不对？没错，谢谢三位老师，谢谢各位女嘉宾和各位观众朋友。感谢我不可以住进你的眼睛，所以才能。每个人都有自己不同的相亲经历，每个人都有自己不同的意见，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得具体情况具体分析吧。我希望以后在不管相亲也好，约会各方面也好，我都希望彼此可以做真实的自己。想要征婚相亲交友的朋友，可以通过真爱网、百合网、世纪家园网或者现场报名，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节目最后感谢拼多多对本节目独家冠名，拼多多拼着买更便宜。感谢港荣蒸蛋糕特约播出，感谢狼牌特区特约播出，感谢广誉远订婚单。谢谢收看今天的非诚勿扰，下期同一时间再见。
万物之灵长，一万四年修炼的星海，天地间我为人民的幸福，也只是为了活着。21号把灯烤热，活着。你名字有个南，我名字有个东，咱俩是一对，我会留灯为你到最后，所以我超喜欢。哇，如果是像足球比赛本场最佳的话，我认为是陈东元。我觉得这样的女孩都特别迷人。退后一步是孤独，在纷纷扰扰之间，我冰凉了双目，就能与我相爱的人一起到老。没人要我，为什么？难道看不到我是块宝？前后左右你们给我听好，面前都会老，真心最重要。